谢谢各位，非常开心，我也非常荣幸能给今天这场演出做开场做暖场。而且你们知道喜剧之王单口记这个节目的发起人是周星驰先生，今天是半决赛了，周星驰先生一次都没有出现过。总说我们欠周星驰一张电影票，我现在觉得节目组欠我一个解释，真的。说像不像那个经典的骗局是吧，你收到一条短信，我是周星驰啊，来参加我的脱口秀节目是吧，就让你主演我的电影啊。我觉得很有可能，不然你完全无法解释为什么蒋龙在这里，对吧。开玩笑开玩笑，澄清一下，不是骗局是吧。而且就是因为这个节目我们真的见到了周星驰先生，我甚至已经见过他两次了。今年周星驰先生在我这里的地位跟海澜之家是一模一样的。男人一年要见两次周星驰。而且节目组真的挺不容易的，如果你们记得的话，这个节目在刚刚开始官宣的时候正好赶上奥运会，作孽，谁关心脱口秀呢。我觉得这世界上没什么东西能比奥运会更好看，对吧。即便我是一个脱口秀演员，我也要说是吧，我心目中最好看的依然是我太太。开场就是可以胡来啊。第二是奥运会对吧，脱口秀排第三，真的俩节目在一起排第三啊。而且认真的说啊，这个夏天因为有两档脱口秀节目，对我们这些脱口秀演员来说真的非常的重要，节目变多了，机会也变多了，大家都很开心。我不知道你们是从事什么工作，但你想还有什么行业一年能有两个名副其实的大王，对吧，有20个人是货真价实的全国十强，跟好多大学的那个排名是一样的。你看虽然节目上你看到了100个脱口秀演员，但来了就是50强。脱口秀今年正式迈入双一流的时代。我有时候都在想，你说如果最后两边的冠军恰好是一男一女，然后这两个人不知道为什么结婚生子，这个小孩会说的第一句话会不会是我父母双亡啊。而且演员真的很幸运是吧，我们还有京都念慈庵对吧，跟大家说傅航跟刘洋争得最凶的根本就不是冠军，就是念慈庵。你想如果没有念慈庵，他俩那个表演风格演完第一期嗓子就废了，后边全得给你们演哑剧，我们就是哑剧之王单口记。这个夏天真正辛苦的只有各位观众，真的有观众在跟我说，哥这个夏天3档喜剧节目，你们还有衍生节目，哥我现在每周要看17个小时的喜剧，我好累啊，台上5分钟台下17个小时，喜剧的内核是马拉松啊。每周看完精神是放松了，身体垮了，你能想象吗，我现在每周最盼望的是周一，真的聊到最后他已经神志都不清楚了，拍着大腿问我说，你说说这个比赛对劲吗，啊凭什么哈哈曹的票数没有黑灯高啊，你说那个刘洋他怎么赢的广智啊，我跟你说要不是鸟鸟没来，吕岩他们队根本就淘汰不了，这我说咱都看成这样了，要不考虑停一边的会员呢。我有的时候真的在想啊，我们做什么，我们就是做节目嘛，服务大家娱乐大众，那就不妨做的再极致一些对吧，观众想看什么我们就做什么嘛，而且我们都知道大家最想看的是什么，你干脆就每周两边各选出来一个最厉害的，然后他俩 PK 一下，多刺激对吧。说你而且你不光能看到各种笑话段子，你还会看到很多就是人性的部分，就是那种排兵布阵是吧，你想一边在那儿群策群力，然后团队协作就改段子加笑点，然后派出最强的呼兰，然后这边大幕拉开，南瓜闪亮登场，呼兰哥你的外卖是吧，然后就走了，多精彩，傅航躲在幕布后边，嘿嘿嘿没想到吧，战术马楼赛马，马楼赛马，而且你也不用一周在这播17个小时，2小时就够了，我们就搞直播对吧，每周五晚上就直播，然后你再请两个国外那种名不见经传但实力非常过硬的脱口秀演员，
就是给我们所有人打的都不行了，只有王建国奄奄一息，是吧？我觉得到时候今年所有没有参加比赛的脱口秀演员都会出来发微博支援我们，是吧？就看不得这种场面，三巡国仔守国门。内蒙脱口秀演员杨文申请出战。想不想看？想不想看？我也很想看，我也很想看，是吧？我是吧？我也看热闹嘛。而且我已经把我这个 idea 都完全都整理好了，我准备卖给那个第三方的平台了啊。因为我觉得客观上来说，谁做都不合适嘛。而且咱们做给观众看，我觉得观众看完最后也会说一句：“哟，酷。开玩笑，开玩笑，开玩笑，开玩笑！希望大家都开开心心的就好。希望演员们演得开心，也希望各位观众看得开心，就比什么都强。尤其是一会儿还要比赛的朋友们，加油！我们站好最后一班岗前的最后一班岗，好吧？加油！喜剧永远属于所有演员和观众。谢谢大家。谢谢曹博士的表演，请落座。谢谢曹博。啊，刚才庞博也说了，今天喜剧在夏天是量大管饱。两档节目，那问题就抛给了罗老师啊！两档节目你都参加了，哦、针对这个问题，跳一跳，以为你要干嘛啊？说啊，两档节目都参加了，是出于一个什么心理？就我两边都喜欢，我两边就都去了嘛。其实本来想两边都录全季的，但是因为出差回不了国，当时。但是我说实话啊，我特别喜欢庞博那个主意，就是我是觉得真的，如果对这个行业健康发展，对大家、对观众、对所有人都好，应该是两边各搞九季，到决赛的时候两边都出来真正的在双平台都直播嘛，就搞个 PK， 我是做梦都想看到这一幕，对，所以我觉得特别好，一点没考虑演员的死活。我觉得让他们血拼到最后一刻是对他们最好的尊重。各位老师，我们上半场结束了，有满足自己的预期吗？像星星子有没有新 pick 的喜欢的单口演员？我 pick 黑灯老师还有那个胖子门窗。其他老师呢，有没有感觉上一场演出的有没有满足自己期待的或者超出预期的？就是为什么小鹿还坐在这里？是吧？你们投的票吗？是不是？你们投的票啊！我就是问你们哦，你们那么大反应，当时，快点！我真觉得半决赛就是这样，因为就比到后边，谁发挥的不好都不说。晋级淘汰的事就是一个段子没讲好，真的是所有观众都会为他们担心，这恰恰说明他们这一季就演成功了嘛，受到了大家的喜爱，由衷的牵动他们，很正常很正常。而且这也就是比赛的魅力嘛。好，那我们话不多说，就开始进行半决赛的下半场。下半场的第一位演员呢，前方预警，喜剧龙卷风即将来袭，有请卷王之王刘洋。寄生鱼何生亮，我已经输给他两次了，二气周瑜。第一次和富航对战时，对战时的状态。Hello。第一次对战输了，没了。痛定思痛后的决定，避开富航。第二赛段没碰上富航时，此时你的状态，我已经豁出去了。第二赛段战绩可查，恭喜刘洋作为偏盘第一名获得一块复活金牌。感谢。第四赛段又和富航同组 PK。再次和富航交锋时的状态，去你了吧！结果又输了，恭喜富航直通总决赛，连输两次的你。No！眼瞅着已经两气周瑜了啊，我必须到总决赛，要不就三气周瑜气死我得了，要不我就搬回一场。我最近是两根两根香蕉吃，我要吃到猴子没有香蕉吃。哎，真的，我回去我才想起来，我小的时候去动物园，真的被猴子咬过。而且还留了疤了，这你看，这是牙眼，这是大牙，没有特写，这是猴子下槽牙，富航咬的，富航咬我，你可太有效果了，刘老师，你真的是啊，没想到你为了节目素材，什么都做得出来。你这话来形容一下，富航啊，擦
才华横溢，天资聪颖，竟然像人。没有没有，开玩笑。我其实看到刘老师，我从头到尾我只有一句话，真的刘老师是永远十八岁。他就那个热血是很多那些我要去见到那些像上高中的那些男孩才身上有的那种感觉，他的少年感是永远无法磨砺或者说是代替或者说是自己硬创造，是天生的一种少年热血的感觉，永远十八岁，永远热泪盈眶。我们俩 CP 名叫房梁，房梁就富航读快了房，刘洋读快梁，房梁都踩天花板。房梁咱们永远是在天花板下边的。就我现在准备的这个稿子应该是我线下演的最词式的一个。富航他是我敬重的对手，然后敬爱的队友，我很希望跟他在总决赛的舞台上一起让这个舞台变得精彩，所以我必须进总决赛。特别开心，特别开心来到这里，因为今年我其实一共参加了两档喜剧节目哈，然后取得了一些略微的小成绩，好吧，巨大的成就，然后取得了成就之后非常的开心，因为我觉得太好了，更多人认识我了，大家终于可以关注我以前的作品了，我没有想到大家关心的是我更以前的作品，我的粉丝把我十几年前在新东方教英语的视频翻出来传到各大网站，昼夜苦学。各位，学到什么程度我一点不骗你，有一天早晨6点我点开一个视频，100多个人在看，什么概念？与此同时喜剧之王单口记7个人在看，我说哎呀，这是写给谁引流呢？再这样下去这名节目我给冠名了，我先把名字给他改了，以后不叫喜剧之王单口记，叫喜剧之王单词你得跟我记。然后有一个视频底下，有一个人真的很严肃的在问说，为什么这个人不是一个喜剧演员吗？为什么要跟他学英语？然后那博主也很严肃的回答，你不懂，这样学英语有一种地下的范儿。哎，我很感慨，各位，我第一次，我以前听说过地下 rapper， 地下 dancer， 我刚意识到我是一地下 teacher。我微博私信的画风也变了，现在我每天会收到30多条私信，全是问英语题，我很感慨啊。我别人只问我飞得高不高，我的粉丝问我非谓语动词。我。但是以前的私信不是这个画风，以前的私信，因为我讲了10年的单口喜剧了，以前私信会有很多骂人的私信，这很正常，因为我们这行嘛，很容易让观众不开心。但是有一个私信我印象特别深，我现在还记得他怎么骂的，因为他骂的太独特了，他骂的就是他所有的后半句都是否定前半句的。我在网上随便编了个段子，他跑过来说：“你以为你很幽默吗？你可真逗。”你编这种东西一点意义都没有，我看你就是在搞笑吧，不然呢？别的人都骂我，我感觉这大哥懂我。然后我线下演出也是，线下演出有的时候也会惹观众生气，跑到网上来骂你。我以前在线下讲过一个观察式喜剧，观察得非常精妙。我讲的是这样，我给各位复述一遍啊，各位来着了。我讲的，我说我买了一包4斤的花生，就一大包花生，透明的袋子里每一颗都是饱满的花生，正面还用红色宋体初号字写着花生，底下竟然还标着花生的英文花生，这么大一包花生，它的背面标着一行字，过敏源提示，注意，本品中含有花生。我调侃了一下，我说你多余不多余，你给谁看的呢？然后被骂了，有一个人私信骂我，他一上来他说爱，哎，我脑补的语气啊，脑补的语气，他实际上是哎，然后
他说爱，这也是能调侃的吗？你知不知道，如果有一个花生过敏的人，因为听了你这个段子，放松了警惕，吃到了花生出事了，你担得起责任吗？脱口秀可以冒犯，但请尊重。私信的结尾是他吐的一滩血。我当时看了很震撼，你知道是谁在不尊重花生过敏的人吗？就是这个人。因为在我的眼中，一个花生过敏的人至少还是一个正常的人类，而在他的眼中，一个花生过敏的人，一个吃了花生有可能出事的人，会蠢到买四斤的花生，正面还写着花生，里面怎么看怎么是花生，拿着一颗问老外 What's this， 老外说 This is 花生。花生过敏的人会说，这里该不会有花生吧。一打开真有花生。各位，如果我花生过敏，这辈子我连花生的谐音我都不碰，福尔摩斯我都不看。我随便翻开一本书，上面写着，福尔摩斯走进房间，一个军官模样的人向他走来，伸出手说，福尔摩斯你好，我是你的助手，哇，去你的。吓死我了。但是有的人也会说，可是这只是厂商为了避免担责任。各位，不会的，如果真的只是印一句话就能避免全部责任，那最应该印这种注意事项的就是我们单口喜剧现场演出的门票，这样我们会让很多观众少生很多的气。我们要背面写着，注意过敏源提示，这种以开玩笑为主要形式的表演中，我们会开玩笑。观众一看，哦呦，不能开玩笑的啊，不能开玩笑的，开玩笑不要开到啊。然后这还不是骂的最狠的，我见过一种特别讽刺的说法，叫可是批评会让你们进步呀，挨骂就挨骂。各位是这样的，也许批评会让你进步，但是现在互联网上几乎没有批评了。80%全是谩骂，还有20%是快骂。你点开私信，脏话以很快的形式飘过来，你真的，你想象一下，以前那些个大师如果活到现在，各位没有一个还能再成才的，全都要被骂死。你能想象梵高活到现在吗？梵高27岁开始画画，37岁自杀，活在有互联网的年代，27岁画画，年底自杀。年终奖都不要了。梵高画个向日葵，我都能想象他微博评论区的样子。梵高放了个向日葵说，画得还不错吧，底下说，哈，纯路人不懂就问，到底是什么人在喜欢梵高啊？这也叫向日葵吗？吃点好的吧。家人们，避雷这个一只耳。梵高当场就没了，梵高向日葵都没画完，就画了个瓜子儿。画瓜子底下也有人说，啊，画瓜子不标过敏源呐。本来就想不开的活到现在更完蛋。各位，你能想到屈原活在现在吗？各位，屈原如果活在有微博的年代，端午节就是屈原第一次点开微博评论区那天。哪天点开，哪天端午节。屈原发了条微博，好气哦，又被楚怀王排挤了。底下一个人，谁问你了？抛开事实不谈，你自己没有责任吗？他怎么不排挤别人，就排挤你啊？屈原当场就跳江了。老百姓为了避免鱼吃掉屈原的尸体，都把那些骂他的人捆成粽子，然后扔进江里，一边扔一边说，端午节快乐。那些人一边被鱼吃一边说，只有我一个人觉得应该说端午安康吗？批评是有意义的，但是谩骂毫无意义。各位，如果真的要谩骂，我建议以后至少用英语谩骂，这样至少还能背背单词。有人说，可是我用英语谩骂我词汇量不够啊。巧了，谁是地下 teacher 啊？请关注喜剧之王，单词你得跟我记。谢谢大家。谢谢刘洋的精彩表演。觉得教主可以进入总决赛的朋友，请不要忘记为他投票。又是安选之人了。投票倒计时3秒钟，3、2、1，请锁掉。
谢谢刘洋教主的精彩表演，恭喜刘洋教主获得了气氛组的五票。有没有什么想跟卷王聊聊的，田真姐？我觉得刘洋的整体水平还是非常高哈，不管是文本的结构到你的表演上，我感觉这个应该是千锤百炼过的段子。我这一灯拍的肯定还是给你整体的表现拍的，但是我觉得缺了少那种一个新观点或者一个新东西冲击我一下的那个感受。这的确也是以前的段子，中间有一段像梵高和屈原，那都是我之前专场里的段子，就是伊卡洛斯这个专场，然后想的也是拿到这边，然后再展现一下当年的这个精神状态，就 OK 了。然后可能以后就不再写这种别人骂你你回应的这个段子，因为这后来发现就回不完，所以可能就是想在这个舞台上跟这类段子告个别吧。罗老师是也是资深冲浪老男孩，他说的这些网络环境估计您也没少碰到过。我现在主要是体力不行了，以前我大概三四十的时候再加上有点傻，然后有时候会上去跟人家对骂六个小时什么的。然后我想问一个问题，刘洋这么多年一直很卷，然后今年在多个平台上同时都红了，你穿个紫色的衣服是什么意思？这月红的发紫吗？不是，就是紫定能赢。因为今年老来得紫。老来得紫，好。不是因为在二喜的舞台上，然后最后一个作品穿的是紫色。然后其实今年就憋着一点点感觉，就是希望能在这两个节目里面尽量穿穿紫色，然后也是想站到最后一轮。明白了，看过大师，贵圈不是挺迷信的吗？没有，他们圈迷信，咱俩一个圈，咱俩是培训圈。也迷信，也迷信。以前大家去留学拿不到海外学校的那个 offer， 他们去北京那个郊区卧佛寺烧香，其实很迷信的英语培训界。啊，因为 offer 嘛，卧佛 offer， 卧佛寺 offer 寺。哦，全部谐音梗吗？这个段子当年我真是拿 MP3 听的，听罗老师，是罗老师的段子。金星子呢，就给了一票，也是我理解的那些网络梗。我觉得就是刘洋老师说出这些网友的评价，大家都觉得很搞笑的话，就是证明这些恶评都已经。大家已经知道那是一类人了，不是一句话就是有点 out 了。刚刚那个学哲学的那个，你的哲学派上用场了。我刚刚想你还有个工作就是危机公关，你可以帮艺人做。我为什么？他为什么可以啊？因为不是学哲学的吗？那哲学就绕啊绕啊绕啊，然后就是可以做这些工作。他是倒数第一，也够用了应该。我帮你，我努力想想。是不是因为你看评论你要用来修行啊？因为有时候评论很好笑。这次真的很感谢网友，因为我这个段子说实话后面那几个部分那个有一些词是前两年骂人的句式。有一天我发了个微博，我说大家现在流行怎么骂人呀，然后我天，铺天盖地3000多条骂人的东西，我截取了一些然后用在这里，还算比较有共鸣的一些。骂人挺好笑，人挺喜欢看的。当然不是骂自己啊，对对，我也喜欢看骂他们的，很喜欢看他们骂别人。大林呢，有收到过这些吗？我呀就是骂惯了都习惯了。教主今天这个节目前面情绪输出非常多，可能也是你前两年的那个作品宅的，然后吧我听完之后其实跟那个天真老师想的差不多，但我想了想我怕你粉丝骂我，所以我叠个假。叠个假，他忙着学英语呢，来不及骂。开玩笑，我只觉得就是，虽然他这个形式还是有点儿，不能说老较为传统啊，较为传统，但是你还是把它能够画在这个舞台上表现的一个成果吧，还是其他都挺好的。我就觉得挺好玩的，我说这终于出现传统节目了，脱口秀。对，这是传统脱口秀节目。脱口秀，对对，前面那都是电视脱口秀。